这期视频我们一起来看看那些最令人满意的工厂机器和巧妙工具，让我们马上开始吧。落叶扫起来非常麻烦，如果有这台机器和小工具的辅助，那么清扫落叶这项工作就变得非常轻松了。假如不会画画的你想在家里的墙壁上留下不一样的图案，那么这个小工具就可以帮助到你。有了这台机器，一个人就能轻松晒完一整个操场的谷子，而效率是原来人工的好几倍。报废的旧木托盘怎么处理？这里有一台专门的拆解机器。这台机器能做出像方便面一样的面条，它的工作过程令人极度舒适。看看这台大型的机器如何精确地将每一道田埂边多余的土去除掉的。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工具，几个人共同协作，工作效率跟机器不相上下，这就是团队合作的力量吧。艺术创作有多种形式，就像一个圆形电锯都有可能成为画笔，在技术精湛的师傅手里，瞬间能刻画出各式各样精美的花纹。这台看似简单的装置却帮了大忙，它可以为你节省更多的时间，操作起来也非常方便，而且不会扬起很多的灰尘。裂缝会降低路面承载力以及路面使用寿命，而路面裂缝修补的方法有很多种，我们现在看到的这种最令人感到舒适。这是一个令人惊叹的伐木过程，不仅仅是因为可以轻松砍伐树木，将它们装卸到卡车上，而是这一切都发生在不稳定的狭窄的山路上，山路旁边就是陡峭的悬崖，这么大的机器如何开上来，绝对是个技术活。根据路况的不同，轮胎的磨损程度也不同，来看看熟练的师傅如何打造一个全新的轮胎的。不管多么坚硬的材料，碰到这台切割机，它都会像切豆腐一样将它切开。你一定没想到，这种铁网是机器一个个推出来的，它并不需要人工费时费力的缠绕。看完整个过程，是不是解开了你很久以来的疑惑？这个小工具使剥玉米的工作变得轻而易举，而且操作起来非常简单。机器和人工到底谁效率更高？这里的工人用行动证明，人工不会比机器差。这是全球最大快商车之一，卡特彼勒797，它的 V24 发动机功率达到惊人的3400马力，797的翻斗能容360多吨，但在装矿石时能轻松达到400多吨，加上自重的288多吨，所以总质量达到了648多吨。惊奇的是，它的最快速度是40英里每小时。这是最新一代的存储解决方案，你永远都想不到电视机可以藏到床底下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，下期更精彩。